动感舞后温岚穿着流苏透视装，搭配超短皮热裤，率领四位专业舞者，在 My Music 爱上温岚派对一开头，就带来六首快歌，狂跳热舞25分钟，让全场歌迷听着看着都大呼过瘾。以清唱的方式诠释他亲自填词的新歌《1450之巅》的古调，以高亢浑厚的嗓音，要使台下粉丝重新认识当年那位来自部落爱唱歌的原住民女生。缓缓解释1450歌词的意义，原来这代表家乡新竹尖石乡的制高点，同时也象征着他对部落同胞的想念。在都市工作的人想念家乡，他就很想回到那1450呢，回到那1450，跨越那1450，然后就可以好了。这样认真。耶稣乐讯中心特别报道。